牛妈妈把老妈当成了偷娃娃的牛贩子，如果反应慢一点，老妈真的可能会被顶到。下午，我们要处理被邻居的屋顶砸穿的屋顶。老爸从茶楼赶过来的时候，也是一脸懵。今天早晨又有一头母牛生了小牛，虽然今天的天气不错，但是外面的风还是很大的。老妈第一时间给小牛喂了酥油，但是感觉外面的风太大了，所以想要把小牛抱到墙角边。母牛现在只想快点把小牛舔干，并没有理解老妈的想法。本来老妈或牛妈妈都是为了小牛好，但是因为语言不通产生了误会。母牛心里一定在想，我以为你在帮我，结果你竟然是一个偷娃娃的牛贩子。老妈也在跟我解释，小牛应该抱到这边的墙边。我当然理解，但是问题是我也不会跟母牛沟通，于是我们只能放弃了。因为今天外面的风特别大，所以我们的活动也只能在房间里进行了。这个眼镜是我不小心踩坏的，但是为了找到背锅侠，我特意问了2个小朋友是谁踩坏的，于是他们都把锅甩给了对方，并且不仅知道是谁踩的，还把当时踩的动作也给我重复了一遍。现在虽然大家依然不确定是谁踩坏了眼镜，但是至少都认为不是我踩的了。下午的时候风更大了，我们接到外婆的电话，说我们在乡上的房子的屋顶被邻居家的屋顶砸穿了。是的，屋顶把屋顶砸穿了。就是这样的，邻居家的铁皮屋顶被风掀翻了，砸在了我家的屋顶上。这个房子大约建好有10几年了，但是一直没有住也没有装修，计划是老爸老妈退休之后养老用的，等踏雄吉上学之后也会住在这里。这边是老爸设计的浴室，这边是特意设计的比较小的卧室。老爸说小一点的房间点上牛粪炉之后能迅速的把温度升起来。这边是老爸设计的星空房卧室，在夜晚能够看到月亮。不得不说，老爸内心里也住着一个浪漫的小人。再看一下房顶被砸的情况，这一边被砸穿了，并且这个烟囱也被斩首掉在了地上。看来今天的风真的太大了。我去借梯子期间，老妈和老婆先把散落在地上的木板收拾一下，因为上面有钉子，担心2个小朋友不小心会踩到。2个小朋友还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只是认为今天的工作好像更好玩。老爸也从茶楼回来了，看到这个场景也是一脸懵。我们制定好方案之后就开始处理了。我和老妈负责到房顶上把这些铁皮和木头搬下来。老爸的体重是不能上房顶的，所以在下面负责看着2个小朋友不要被我们扔下来的东西砸到了。收拾的时候，我跟老妈说她只需要给我做一下帮手就可以了，但是她今天非要当主角。这块是最大的部分，我用套牛的方法套住了落在塑料顶棚的部分，在拆解了一部分之后才把它扔下来。被砸穿的位置就在我现在的脚下那里。大约2个多小时，我们把所有的杂物都清理干净了。今天的时间太晚了，所以只能先回家了。梯子也给邻居家还回去，把所有的工具都收起来。刚刚我们在工作的时候，老爸和泽旺错吵架了，现在老爸借泽旺错帮忙收工具的机会给他道了歉，2个人又和好了。回去的路上风依然很大，希望不要再有房顶被吹翻了。到家之后天已经快要黑了，我们一起去把牛赶回了家。2个小朋友被淋湿拴了起来，因为没有时间给他们洗脸，现在他们又换上了小花猫皮肤。等我们赶牛回来，泽旺错已经睡着了，看来今天晚上他又要熬夜了。刚买的这几头牛对家里的情况还不够了解，
因为看不惯小黄在家里老是叫，所以决定要教训一下他。小黄也没有料到这些新人那么不给面子，只能选择忍了。晚饭的时候，老爸和老妈去了外婆家，明天他们要一起帮外婆把放牛粪的房间装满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咱们明天再见了。